你们心中的女人是什么样的？女人像什么？来，咱们今天呢就来讨论一下啊这个话题。来，首先我们看一下啊，羊癫疯的"女人像车，男人如房"，男人爱车，女人爱房。男人买车的时候没打算一辈子开，女人买房的时候却打算一辈子住。一辆好车让男人很有面子，一间好房让女人很有安全感。新车出了店门，开过立刻就折价，刮刮擦擦越来越糟，风头很快被新款车盖过。房子变旧却越住越经典，就算敲破墙、砸破门也不掉价，赶上拆迁还能大赚一把。未婚男人就是毛坯房，简单粗糙，事业就是地段，颜值就是房型，经济条件就是房屋面积。有的想买房，有的想租房，有的房子根本没人住。未婚女人就是新款车，款式越新，价格越高，出身就是品牌，相貌就是车型，才艺就是性能。有的全款买车，有的分期贷款，实在没钱的就只能看看。可以肯定的是，大部分人在选择之前都想试驾一下。来，咱们再看一下啊，装斯文的。女孩子生气的原因是人类历史上最大的课题，如果写成一本书，目录都有1000多页。有时候女朋友生气，只是因为你在睡觉的时候脚丫远离了她，因为啊，这是你的身体语言。当你睡觉被女朋友一巴掌扇醒，不要奇怪，你可能啊在她的梦里出轨了。睡醒以后她把你踹下了床，更不要奇怪，因为啊你可能压到了她隐形的翅膀。而且女朋友生气的原因一直在不停的增删更新，活着是学不完的。来，下一步咱们看一下假正经的。女人如水，你往里面放糖她就是甜的，你往里面放醋她就是酸的。你把它放到温暖的地方，它就是温水温暖你的心，你把它放到寒冷的地方，它就是冰块凉透你的心，你要是把它惹火了，它就是开水，你惹它生气，它就是汽水啊！你得捧着不能晃，不然呢容易炸。它撒得了娇也撒得了泼，能对你甜如蜜也能叫你苦到底。来，最后我们看一下没文化的。古代不让女人当官是有原因的，如果女人当官会怎么断案呢？啊，当一个坏人说，大人，小的没错啊，女人会说，对，你没错，你怎么可能会有错呢？都是我的错，好吧。哼，当一个好人说，大人，小的冤枉啊，女人会说，我不听，我不听，我不听啊。当一个男人说，大人，小的是好人，女人会说，哼，男人没一个好东西。当一个帅哥过堂，女人会说，哇哦，好帅哦，这么好看的小哥哥怎么可能是坏人呢？哎呦我的妈！